你如果中国大陆在芯片上啊，这就跟这个 GPS 一样，中国一定要搞北统系统的，不可能用你的这个导航设备的。所以只要中国大陆能够生产出相关的设备的话，它一定不用美国的。所以啊 ，NVIDIA 在中国大陆市场不会看好的，一定是慢慢被取代的。都是依靠美国的话，那美国哪一天把你都关了？另外，它后门城市把你机密全部收了。所以，作为中国这么一个大国来讲，它一定芯片要自给自足的，它能不用你外国的，它绝对不用外国的。中美之间的 AI 晶片战争现在正式进入到下一个段位。今天我们来关心到的是华为的升腾950挑战5奈米等级。赶快来看到，这是华为新一代的升腾950家族，确定呢会在明年2026年初就正式的推出，会有2种主要的型号，950PR 跟950DT，而且这一次还会首度的搭配华为自行研发的 HBM 高频宽记忆体，会是大陆第一次尝试在 AI 的晶片最核心刚刚提到的就是有算力，再加上记忆体的双核心上，等于是摆脱了来自于西方的供应链。制程呢有什么特别的地方？现在根据了解，会采用的就是中芯国际具有5奈米等级 N+3节点来进行制程哦。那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特别请教尚志哥怎么看呢？升腾950如果采用中芯的刚刚特别提到这个 N+3的这个节点技术，算力表现是真的能够如他们预期的接近5奈米，甚至甚至是更高吗？那刚刚也提到了，还会首度的加入自行开发的 HBM 记忆体，在晶片上等于是有什么样新的一个技术吗？尚志哥怎么看？哇，华为不负众望，在2025年的年底之前，终于推出他们这个升腾950系列的晶片。大家一定要了解哈，在中国大陆的晶片，所以华为现在一个是所谓半导体晶片，像手机里头那个叫半导体晶片，另外一个是 AI 晶片。所以我们现在在讨论这个升腾的华为是 AI 晶片，所以它直接打击的跟竞争的就是辉达为主的部分的市场。那这次其实全世界在关注的这个升腾950晶片，首先大家外国特别关注它究竟是 N+2 7奈米或 N+3的技术，也就是如果这次真的能够做到 N+3，能够5奈米，而且可以稳定做那么多、做那么稳的话，那就表示这个中国大陆很恐怖哦，5奈米已经非常熟了，而且表示5奈米它能够推出成熟的商品，就表示后面其他的可能3奈米、2奈米都往下攻了，都正在攻了哈，所以这是国际很关注的。但实际上就市场上关注的是，它现在这个950PR 是比较基本款。也很厉害了啊，950DT 非常非常强哈，它是每秒钟可以到4TB 的运算。晶片本身，当然我们现在拿跟辉达比吧。严格来说，跟辉达的 H200，还不要说他们的 H800最新的 H200，其实大概只有他们的运算功率的1半多一点点。看起来是不是落后辉达？不是哦，要注意，整个华为在开发升腾晶片，可不只做这个晶片，它开发全部的系统，因为它要避开这些所有可能专利被卡脖子的地方。中国大陆最厉害的地方要注意，现在华为的 AI 晶片，首先第一个是它的封装能力，在做这个晶片有它独到之处；第二个，华为自己的通讯网络能力很强，它的晶片彼此的沟通可是比辉达的晶片彼此沟通要更厉害。这一次也有它的光通讯的独特之处。另外第三个华为最来就是它的多晶片的架构，甚至叠来叠去。我过去在视频节目说过，它这个部分能够多到最后变成是叫做 super cluster， 就是超级重极多的大的不了，连来连去，而且彼此大家都能很大的沟通。甚至它有一种叫做零渠，是它的专利技术，彼此之间还有一些特别可以存的效率渠道，是还大家不知道有多厉害。简单讲，华为的晶片虽然还是输辉达只有 H200的1半，但它整套系统端出来，这个系统的解决方案看起来是香饽饽，而且跟辉达最后比起来，恐怕不会输哦。所以这次年底之前，华为这个 AI 晶片为什么一新耳目？国际很担心，如果你5奈米都可以做到，哇，那未来如果再继续往下走的时候，华为的晶片会厉害到哪里去呢？好，这个是华为的 AI 晶片，现在这个美国看在眼里，当然也是非常的紧张了。那所以中国大陆的政府也乘胜追击哦，这个是彭博最新披露，其实也是非常的担心，因为大陆现在考虑要推出一项
金额700亿美元，换算高达2.2兆新台币的半导体奖励计划，是目前呢全球规模最大的，而且是国家支持的半导体计划。那 AI 沙皇是这样说的，他说中国大陆先前拒买辉达的 H200，很可能就是因为有这一套扶植计划，所以他们有了底气可以做这样的决定。那路透也说了，已经中国明确的要求了，说不得采购外国的 AI 晶片，会让这些价值数十亿美元的订单来流向本土，一直到2028，国产晶片制造商的市占率就可以突破到90%。辉达危机会在眼前吗？谢老师怎么看？一定会的，因为这个不是说这个产业的竞争，这个牵涉到国家的安全跟机密保护。我跟你讲，所有的芯片它都有内部的这个有这个程式，它可以给你关掉。所以这个连商业的很多这些很多的重要的这个制造设备，它这个生产商它都有内部控制的这些这个机制的。为什么呢？我有朋友做这行，他说我们东西卖出去了，结果买货的人不给钱了，不给钱的时候怎么办呢？就说你拒止付钱，对不对？你挑毛病，我把你机器关了。所以这个关别人的机器，这个是做机器人，他的基本上他就有这个能力。你如果中国大陆在芯片上都是依靠美国的话，那美国哪一天把你都关了？另外，它后门程式把你机密全部收了。所以，作为中国这么一个大国来讲，它一定芯片要自给自足的。它能不用你外国的，它绝对不用外国的。这就跟这个 GPS 一样，中国一定要搞北统系统的，不可能用你的这个导航设备的。所以，只要中国大陆能够生产出相关的设备的话，它一定不用美国的。所以NVIDIA 在中国大陆市场不会看好的，一定是慢慢被取代的。所以中国大陆在这方国家的补贴是越来越多，补助经费。那事实上的话，这整个这个 AI 的生态这个结构，黄仁勋讲了，第一个电力，对不对？这是很重要。第二个什么？芯片，还有它的这个生态系。第三个什么？基础设施。第四个就是 AI 的大模型。第五个是什么 ？AI 的应用。中国大陆只有芯片上面稍微差一点而已现在刚刚上次讲，差不多已经跟 H200差不多1/2的能效了那很简单嘛，你算力中心你一个，我用两个可不可以？我用3个可不可以？对不对？所以就变成就是说，这个部分中国大陆一定会克服的，绝对不会在芯片上再依赖美国的芯片。好，这个是一方面，是中国大陆它在加强这个国家的支持。那另外一方面，为了迎战大陆，美国呢也有一些推出了新的他们的制造方案。这是美国的几个学界，包括了史丹佛大学等等的学校，他们联手宣布的，成功制造出了这个号称是全球首个单片式3D 基体电路，号称能带来1000倍效能的提升。核心来带观众朋友看到几个点，他说呢，可以突破传统的2D 平面设计，把记忆体跟逻辑单元是直接堆叠在同一个晶圆上面，逐渐层建构。那么用的是低温制程，避免破坏这一些底层的电路，可以形成高密度的垂直互联，提升资料传输的距离。现在说这个是首款的3D 基体电路，但是其实被爆出说大陆之前也有公开过类似的这种堆叠建合的高度相似度，到底谁比较领先？干哥怎么看？你刚刚讲的非常科技，也非常科幻的，对不对？那我跟你讲，大陆半导体产业的副理事长魏少军他就讲说，我们也能做，而且我们的做法你有听过，但是你绝对不相信，我们现在到大陆已经做到。也就是说，真正的黑科技，它用14奈米的制程搭配18奈米的DRAM记忆体人工智慧晶片，结果你知道，他说我的效能可以媲美辉达的4奈米，哇，业界都睁大眼睛，这怎么可能？14奈米跟一个18奈米结合起来可以达到4奈米。他说我是用什么方法？我是用铜对铜的高密度连接，它可以显著提高它的效率，然后它可以减少什么？减少耗损的时间，你知道 AI 寻找的那个耗损的时间。那业界就说这个大概是吹牛吧？他说你认为我是吹牛吗？好，我可以告诉你，其实大陆国家在这个明年它就会推出700亿美金的预算，也就是说700亿美金那大概是一个国家，我看是 GDP 了，已经不只是国防预算了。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萨克斯所讲的，萨克斯讲的很简单。
当初是我叫川普哦，赶快卖 H200给他，为什么？有一天华为就赶上来了，结果现在我跟你讲，我不确定。萨克斯说，我现在已经不确定了，因为我发现大陆不要，或者是说他说对于这个国内企业要购买那个川普已经同意出售的 H200，他这个大陆这边会有审核机制，代表什么？代表说，其实大陆它不是那么希望 H200卖过来。中国大陆的晶片有黑科技的突破，今天要来关心到的是大陆最新宣布的这一款叫做3D 混合的剑黑科技，那么竟然声称能让14奈米晶片效能媲美这个辉达的4奈米 GPU， 怎么回事？我们赶快来看到是中国大陆的半导体产业协会的副理事长，他这样说：14奈米的制程，再搭配上18奈米低润记忆体的人工智慧晶片，我们采用的技术是3D 混合键合技术，就能够实现这个有一点复杂，等一下请委员来帮我们解释哦。这个铜对铜超高密度连接，效能媲美辉达的4奈米的 GPU， 真的能做到吗？是用什么样子的原理？那他这边有特别提到是靠着记忆体贴在一起跑，就可以让延迟大幅下降，速度飙升。委员怎么看？对，这其实是封装技术的一种大幅度的提升哦。就是大家现在看到的那个晶圆的产业，其实它是一条产业链嘛哦。你说台积电它把晶圆做出来了之后，不是这样就拿去用啊，不是这样就能够拿去做组装了。它要送到封测厂去测试，然后去封装，这就叫做所谓的封装。什么叫封装？就是因为你一个电子元件哦，你里头包含了非常多的晶片，那不同的功能你就有放不同的晶片在里头。可是你把晶片堆叠在一起的关键问题来了，你晶片堆叠的时候你要怎么堆叠？你要怎么样的堆叠才能够让效能提到最高？那过去在堆叠的过程当中，它中间是有一个要键合的时候，它会用，比如用那个锡啊来做焊接的这个动作。所以呢，在过去的这个堆叠的过程里头呢，它往往如果堆叠的不够紧密，那么你中间就会产生在能量传递过程当中的消耗，然后你中间在这个速度上也会受到延迟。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所谓的这个 hybrid bonding 哦，就是我们现在在讲的叫混合链合哦，就混合链合这个。混合键合这个工作，它其实做的就是什么呢？它可以跟你精密的做到，我晶片跟晶片在对接的时候呢，我铜对铜，然后呢，我非传导的地方对非传导的地方，所以呢，我在传递的过程当中，我晶片跟晶片之间的这个空隙可以压到最小。那我压到最小的时候呢，我传递的耗能就会降低，然后我的速度就会变快。是，所以现在我们看到中国大陆讲的这个所谓的黑科技，就是现在。在封装的测试的行业里头，大家都在做的，就叫做我刚刚讲的叫做这个 hybrid bonding 哦，就是所谓的叫混合的这个链合哦，或者混合的键合。那么如果中国大陆真的能够做到这一点，那么当然在封装技术上算是一个很大的突破。那他现在所提出来的说，他在很多的效能上能够大幅的提升。那这并不令人意外了。好，一方面我们刚刚看到是在晶片上面的这个黑科技突破，那另外我们也来看到是 AI 大模型上面也有突破。两个，一个是 DeepSeek 的 V3.2，那另外一个是它有一个 Special， 就是特殊款。我们先来看第一个，这个 DeepSeek 的 V3.2，主攻的是推理跟日常任务。至于 Special 版，它就是听起来就是往这比较高性能的版本去发展。官方说了，这个性能甚至可以超过 GPT-5 跟 Gemini 3.0 Pro， 那它厉害的地方是它有这个 DSA 稀疏注意力架构，简单来说就是可以大幅减轻 AI 处理长文件啊、复杂任务所需要的运算，而且成本直接砍70%，真的能做得到吗 ？DeepSeek 能够硬碰 GPT-5 跟 Gemini 3 Pro 吗？干哥怎么看？好，我跟你讲哈，它就说那个 DeepSeek 它的那个 V3.2 Special 已经参加了国际数学奥林匹克竞赛，还有什么？还有那个国际大学生城市设计竞赛，你知道吗？他们就说它的模型表现哈，专家结果分析出它的表现可以从人类的学生从第1到第10名里面，这个 Special 它已经拿到第2名跟第10名这2个名次了，也就是说已经跟人脑在拼了。那其实我觉得这个贡献是非常强大的啦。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说，它就是在长文里面，它找到一个方法。为什么？就是 DSA 它用
很低的成本，它先扫描索引，它扫描索引之后，你知道我们在建立模型的时候，很多比如不管是 ChatGPT 或者是 OpenAI 也好，对不对？他们会整个去看所以当然它模型会大嘛，但整个去看，然后慢慢再筛选。那你要泡一杯咖啡等它，对不对？我现在讲的是10几万字的那一种就大型的仓库里面，你要用1杯咖啡的时间等它，或者你只要2秒钟，它就可以翻译出来。现在 DeepSeek V3.2 它就做到了，它说不用，你可能只要转眼之间，它就可以帮你翻译出来。它用的方法很简单，就是把99%的废话给丢掉。但是你要怎么样知道那99%是废话？它只要那个1%，然后深度解读，那就是 DeepSeek V3.2 的 Special 版，它的功能跟实力。所以在传统模型，它处理部分的资料的时候，它花的时间是现在普遍模型所遭遇到的问题。那 DeepSeek V3.2 它到现在有这个2个版本，都慢慢的让这个开源，我就是开源，我真的是开源我的词源都是 open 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它的解算能力越来越高，而且他说真的可以跟谁，就是跟谷歌被认为是最强的Gemini 3.0 Pro 对，这个是最强的。他说他有一天我会打败 Gemini 3.0 Pro，有没有可能？我觉得梁文峰什么事情都干得出来。非常有可能。好，另外一方面是有没有可能再就是说成本还说可以降低70%，委员怎么看？对，我简单的帮大家科普一下，因为我在研究所教的就是人工智慧哦。那么我们在人工智慧里头最常听到的就是词源。什么叫做词源？我讲一句话，我想吃苹果，这句话电脑读进去的时候，它要先把这一句话分成不同的词源。我是一个词源，想是一个词源，吃是一个词源，苹果2个字是一个词源，句号再是一个词源。当你把词源分完之后，你要做的就是把它变成向量，所以叫做文字转向量。我们现在在讲的处理词源，为什么是一个重要的关键？就是你把词源分完之后，电脑不是读这些字在电脑里头，我代表的是一个向量，这个向量可能有10万个数字。但是这一组向量进去，电脑读出来就知道它这个就是我的意思。想吃苹果，它要这样读。那在它读的过程当中，对文字处理上最难的是什么？我读了，它读进了我之后，我下一个输入的是想，可是它不能忘记我啊。对，我还要在里头啊。它如果只读了想而忘记掉了我的话，那这句它根本不理解，它最后只读到了一个苹果，不是，它最后只读到了一个句点而已啊。所以呢，要如何能够一长串的文字输入，而能够让它处理，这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情我刚才讲说，我今天输入我想吃苹果，我用文字输入，我要经过第一个大模型，我要把它变成向量，然后第2个我要进入真正的大模型，我要开始进行处理，第3个我要吐出来的时候还是向量，我又要再经过另外一个大模型把它变成文字。所以你看看，在处理的过程当中，这就是所谓的成本了。这就是所谓我们要花的时间成本跟经费成本。为什么需要这么大的算力？原因就在这里。那 DeepSeek 很厉害的一点就是说，它如果能够把处理每100万个词源各位知道100万个词源是多少吗？大概你可以把金庸的《射雕英雄传》整套丢进去，大概也就是100万个词源了。那么它处理的这个费用可以大幅的降低。那这对 DeepSeek 或者是对 DeepSeek 的用户来说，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福音因为我们现在。各位知道，我们现在虽然你交了钱给 ChatGPT， 你交了钱给 Gemini，可是其实所有的这些运算的成本、这些处理的成本，都是这些公司在做吸收的，所以他们的负担是很重的。这就是为什么现在的 AI 公司都没有赚钱因为他的钱全部都丢到算力里头去了嘛。可是如果今天我可以把算力做这样的处理，那么当然我 DeepSeek 的负担就会大幅的降低了。那 DeepSeek 是怎么做到这一点的？靠着演算法，这才是它厉害的地方就 DeepSeek 它一直号称说，它要用软体的突破这个硬体的封锁，而 DeepSeek 真的做到了。好，我们刚刚看到的是 AI 的模型那另外一方面呢 ，AI 的推理晶片，我们来看到它的供应量，未来可能会出现供不应求，也就是完全不需要用到辉达 H20晶片了。因为呢，现在数据显示，美国投行做的2025年底大陆 AI 的推理晶片供应量会是需求的
4倍哦，会有供不应求的问题，一直到2030年。那这些缺口会由本土的企业、华为、寒武纪等晶片业者来补上。那么大陆的7奈米 AI 晶片的年产量到2030年，甚至预估会有爆炸级的成长，高达410万片。辉达执行长黄仁勋的噩梦真的来了吗？李博士怎么看？我看啊，川普推动这一个晶片，我把它叫做 chip war， 晶片战争。那因为晶片战争，所以他在推广 chip marketing， 晶片的市场。那他这里特别讲到说，这是一个出口的管制，会不会失去意义？我认为啊，以美国这么大，然后科技这么进步，它不应该叫出口管制，它应该叫出口辅导。如果你把管制 control 这个改成辅导的话，这个晶片战争打不起来。黄仁勋也不会这么害怕。华为的2奈米专利绕过 EUV， 震撼全球。另外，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到是中美之间的这一场这个贸易战，包括川普寄出的关税战，本来是要整中国大陆的，结果没有想到大陆啊，它的贸易竟然是突破了1兆美元，创下了历史新高哦。那么我们今天也会就这些议题来一起做关心。这个是科技圈的大消息，就是在这个时候呢，川普突然间宣布了 H200可以卖给中国大陆，但是要有前提的，如果说卖出去的话，还是要被课关税，抽成是针对每汽抽25%的这个税，理由冠冕堂皇，就是说它要兼顾美国的安全，维持 AI 的领先。但是现在科技圈也在解读，是川普真的觉得怕了，针对这一场科技战。因为呢，其实黄仁勋早就已经多次警告川普了，他说呢，我们不能降低卖给中国的晶片品质，不然呢，中国大陆根本就是不会接受的。尤其我们看到大陆一直在做它的自产晶片，华为的实力不断的爆发性的成长，不管是它的这个实力爆发性的成长，或者是它的专利，我们都会一起的来特别看到大陆的半导体产业每年翻倍成长，远超过这个西方。只有年增幅大约20%，而且确实哦，大部分的人才都是华人，专利在中国现在已经在全球高达了70%了。另外一方面，大陆在这个华为的 GPU 的专利5年更是暴增了10倍，那现在专利数量更是创下了新高，包括它的算力也推上了近70%左右。现在看到是大陆的杀手锏，被视为是要特别美国关注的，就是他们3年前推出的这项专利，有20项的这个环绕闸极的一个技术专利，号称能够让 DUV 绕过 EUV， 直攻哦，达到2奈米等级的一个制程。节目一开始要来特别请教干哥怎么看了？为什么川普在这个时候突然间要放行 H200？怎么看？他说我们不能降低卖给中国的晶片品质。大家还记得这1-2年来说要卖那个 H20嘛，对不对？可是到最后他们说不要用 H20了，我们华为自己能够做。那现在川普突然说好，那我卖 H200给你啊，这个水准就品质就比较好了嘛，对不对？不过我们还是一样啦，我们关税的这个还是要抽25%啦哈，这关税就先摆在一边。然后业界就问黄仁勋说：“你觉得中国会接受吗？”黄仁勋说：“我不能断定中国接不接受 H200。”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华为一直在突破技术瓶颈。他竟然说，就算是2奈米的专利，他也可以绕过去。为什么？反正我艾斯摩尔的东西我买不到嘛。那我们就怎么样？我们会在什么？他说他要在一个，就是说你可能想象不到的一个领域里面，他竟然可以说，我跟你讲，我们现在用深紫外光，听清楚 ，DUV， 用 DUV 去支援那个金属间距小于21奈米的金属整合技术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做出2奈米的东西。我操，这个你会不会听起来觉得说这个技术瓶颈应该很大吧？对不对？因为你不是直接得到了 EUV 极紫外光，那这样子做出来的晶片，它的良率可以吗？其实我可以告诉各位，华为一直在鸭子划水那所以黄仁勋他就一直提出警告，他说：“你不要以为人家做不出来，为什么？因为一半的人才在那里，不是在我们美国，50%以上的 AI 人才都在中国，然后中国的专利是70%。我想请问你一下，
这些数字是代表什么意义？就是说，艾斯摩尔仍然是世界的龙头，没错，艾斯摩尔一定它还是值全球牛耳的首席之位。可是华为的技术领域突破，就像我刚才讲的，它直接绕过深紫外光，它直接进攻极紫外光。而且它用这样的技术方式，虽然可能在现阶段还有良率跟量产的问题，但后面它会不会达成呢？很难说哦。我是觉得说黄仁勋的警告是对的，他最后还讲，他说，当年辉达95%的产品卖给大陆，现在他还要我们的东西吗？辉达仍然是世界第一。但是我们已经失去了绝大的大陆市场，我要失去更多吗？这个才是现在就是说川普他应该好好思考的问题才对。好，同样一个问题也请教上次哥怎么看，就是绕过 EUV 那就可以挑战2奈米。我首先我还是先讲一下，川普这次突然愿意在全美国上上下下众议院、参议院，包括那么多的这个军事赛的专家都反对卖好的晶片给大陆，但川普突然宣布这一点，对我认为这还是很微妙的。后续的影响我们还是要看哦。而且他要记得他不是宣布，他还强调他跟习近平通了电话，然后他还讲说习近平的部分是好像正面的回应，是这样吗？所以这里头现在还有很多的悬念在此，而且现在到底当然这意味着黄仁勋说服了啦。我觉得包括整个至少他核心的幕僚是支持的，那这个还是很了不起哦。我觉得黄仁勋真的是拼了命的，都快活不下去。当然必须得说，黄仁勋现在的这个担忧点就在于，我们要知道，其实不只是一个晶片2奈米啊这些技术，主要黄仁勋这边以 AI 晶片来说，因为他自己有他的这个 Blackwell 的框架，川普接着也说 Blackwell 还没有给你，而且下一代的这个 Rubin 的这个，我说都是辉达很厉害的这个框架在运用的这个晶片，也不会给你啦，就给你这个 H200，但 H200比起 H20已经厉害6倍了，算是可以的了。而且很多我知道中国大陆啊，什么阿里巴巴，他们还是很想买因为这晶片还是蛮厉害的。所以现在这里头我有个神奇的拉扯，值得大家关注。不过刚刚提到的部分，现在到底中国大陆买单吗？会不会影响现在华为的权力的这个拓展？我认为不会。我认为中国大陆作为一个国家战略，要发展出自己的晶片，即使买你一点点，看到川普的面子或黄仁勋的努力份上，但也不可能全面结构性的开展，因为中国大陆一定不能够调到辉达的这个 Blackwell 跟未来 Rubin， 甚至包括现在我们都知道 Google 自己在做晶片，未来可能会直接跟黄仁勋一起来对抗，还有 AMD 的这些晶片，所以我觉得现在大家特别注意所谓的这些重点已经不再是2奈米。首先，半导体晶片跟 AI 晶片这是2个完全不同的方向。以华为来说，主要是放在特别是新海来的投资。华为现在那么多的专利，主要就是这一代的半导体，我们不要讲下一代的这个新材料，它要全部绕过，包括艾斯摩尔绕过美国这个几百几千样的部分的专利，很不容易。但是你说不可能吗？可能哦，因为现在我们都知道，华为自己本身的专利的技术很强，不只是它现在这个晶片，你要知道它最厉害的专利是6G 通讯，而且它包括做智能车，包括它的鸿蒙系统，乃至于它在采矿养猪，你可以想到全中国现在在应用的东西，包括无人机的很多系统，华为都在里面而且现在国家要用华为的这个底层的系统，所以呢，这些华为的全面的专利所构筑的是跟中国这个国家量身定制在一起。而且我们必须得知道说，最近其实所有的这种晶片也大家越来越有类似像中国大陆现在用 DUV， 它就用重复曝光技术，那连台积电自己现在也都用这种小晶片的堆叠技术包括 CoWoS 这些堆叠技术，也就是说，这里头不再是在竞争这个2奈米、3奈米，最近大家不再多谈，因为有新的技术，而且这是半导体晶片如果我们就 AI 晶片来说，现在更重要，中国在发展一个晶片烂一点没关系，可是它在整个所谓的AI 云或云算力这个架构里头，会有新的软体的写作方式。我可以把你晶片，如果现在我用烂晶片，但我的烂晶片可以体现出全部的功能，包括现在如果你 H200可以买到，它现在新的这个框架就不是用辉达的框架，是自己开发的框架。所以过去辉达的晶片大家都知道，我们在台湾用可能只能用它40%的功能，而中国大陆就要把它逼到80%、90%，我们就讲超频，或者等于是把它就 optimize 到现在功能。所以中国大陆透过它发展其他配套的软体，即使晶片是比较弱，所以今天全面的攻伐来讲，基本上还是以华为为它的整体的发展，无论软体
硬体的部分的总核心。因此，我相信 H200虽然应该有可能看你妹子买一点点，但它不可能从此放弃中国自己搭建全方位半导体跟 AI 晶片的国家战略。好，中国大陆在科技战上面全方位的发展哦，包括发展也非常的快速，所以这一回呢，川普在科技战上面看起来是让步哦，有所解禁 H200，但是在这个贸易战上，川普恐怕是没有料到，因为呢，本来是希望用关税来锁死中国大陆的，结果没有想到现在出现了一个最新的数据，反而是有利中国大陆的，也就是中国大陆最新贸易逆差首次创下新高，突破了1兆美元，让美国被害惨了。因为关税的关系，美国的物价暴涨，然后通膨失控。我们来看到几项最新的数据，第一个。中国大陆2025光是前11个月贸易逆差，刚刚提到了突破1兆美元，史上第一。第二件事情，他们对于美国的出口其实下降幅度高达20%的，对美国的采购也同样是下降了。但是呢，美国对中国的贸易逆差问题有没有解决，其实是没有的，仍然是达到3倍。刚刚讲了，还有造成的是美国的物价上涨，包括了现在涨最多的就是他们的天然气涨幅70%，牛肉上涨16.6%，那么牛角肉也有12.9%的一个幅度，45%的美国人已经痛批说，生鲜食物实在是贵到他们已经难以负荷了，怎么回事？本来要打中国大陆的这个关税战，怎么越打越强？大使怎么看？因为美国虽然这个农产品很丰富，它很多也是进口的，比如说它这个牛油果哈，就是我们叫什么这个那个大陆叫牛油果，台湾叫什么？avocado 都想不起来。它全部洛梨，它全部墨西哥的。对，加州也有，基本上都墨西哥的。川普把墨西哥农产品给你加15%，你的市场价格是不是贵？对，还有很多这些东西都是邻近国家的。连牛肉，我们后来发现，美国比较平价的牛肉很多是买巴西的，巴西给人家 charge 25%。对，你说美国的这个物价能不贵吗？所以我们认为美国是产大豆、产大麦，什么都外销，可是很多农产品也是进口的，包括肉产品、肉品都进口的。所以现在我觉得美国的这个问题就变成就是说，政府抽税抽太重了啦。你政府抽税抽重了以后，物价自然上涨。因为川普说我这个关税是抽外国政府，是外国政府跟我交税，那是骗人的。你的税收是老百姓交。我跟你讲，关税是谁收进去的？你知道？关税是美国政府收的，你是钱交给美国政府，美国老百姓的税呢也是交给美国政府，对不对？没有错。你知道现在国际贸易的基本上的这个作为是什么？关税部分都由进口商出，对，没有出口商在出关税的，这个叫什么？这叫 FOB 的在国际上叫离岸价格。我这个价格报你就是离岸，我把它送上船以后的后面事就是你进口，你买的人负责了。买的进口商他当然他要付关税，在哪里付？不是离岸的时候付啊，是进岸的时候才去付关税啊。所以这个税基本上大部分都是什么？其实绝大部分都是进口商在付。那进口商他有时候说，我这个税很重啊，你出口的时候你分摊一点好不好？你吸收15%好不好？你吸收8%好，那没有问题，那你就卖便宜一点可以。可是问题大部分关税还是进口商在付啊。对。那问题，所以这些钱都被谁收去啊？美国的进口商税交给谁？交给美国政府。美国老百姓税交给什么？所以美国老百姓过去只要交税，关税美国平均关税已经2%而已啊。现在美国平均关税搞到人家都是要人家怎么样？都是要给到多少15%？日本的都是15%，韩国15%，我们台湾是20%嘛，25%，印度是50%，对不对？现在这个墨西哥、加拿大都是都是很高的关税，所以你税重了，最后谁出？消费者，所以到市场的时候价格都往上走。那怪谁呢？怪美国政府啊。另外一方面，美国基本上它的这个债越借越多。其实它的债越借多，你的美国人的所谓的怎么讲？他的这个他用高利息的结果，美国人说实话，每个月1号就在写支票，付什么车贷、房贷啊，家里的那个音响贷，然后买什么都是分期付款，
每一个都有利息，然后美国还有什么循环利息，那个信用卡的贷款，那美国的利息这么高，那老百姓真的是负担的重的不得了。中国大陆很简单啊，中国大陆说实话，美国最近一个记录说，它对美国市场的依赖度从4.5%。GDP 5%到现在已经降成2.2%了。意思就是说不依赖美国市场，然后呢，在俄罗斯、中东、南亚、东协、非洲市场全部遍地开花，它分散市场了。对。中美之间的科技战持续来关心，是川普突然间对中国大陆的 AI 开了绿灯 ，H200现在要放行了。那川普他的阴谋是什么呢？是想要唤起什么样子的东西呢？那另外一方面，北京则是反手封杀 H200哦。让美国现在内部是炸锅了，台湾也被点名是要吞25%的关税。今天来关心这一场中美之间的 AI 大战，这是最新消息，来自于彭博社最新披露的是，川普政府他准许了辉达向大陆终于是可以出口 H200的晶片了。白宫这边这么认定，他认为说，因为开放就是因为华为的 AI 技术已经逼近辉达了，所以把它开放吧。那么川普也赶快在他的社群发文说，确实啦，他已经向习近平承诺了，只要不碰到任何的国安的红线，那么就会让 H200卖给中国大陆。好，现在打川普脸的其实呢也不是辉达，也不是华为，是中国大陆的政府。虽然美国说要放行了，但是大陆怎么回呢？这是来自于《金融时报》的报道。他说北京现在要限制中企去购买，甚至是使用任何的 H200。他认为说，并且指出呢，如果你企业真的想要买 H200的话，没关系，那你就先提交申请，然后呢，你要说明说为什么你一定要买 H200呢？是国产的 AI 晶片真的不够用吗？好，针对于川普放行 H200的这一番言论出来之后，我们来看到现在不管是企业或者是这个学者，有两派不同的声音。首先认为 H200不应该卖的是美国强硬派的学者，这位是麦盖尔，他说大量的 H200出口到中国是把美国的 AI 领先优势亲手送出去啊。那支持卖 H200的除了黄仁勋之外，还有 AI 沙皇。黄仁勋说，你封锁的越狠，只会逼中国涨得越快。AI 沙皇也说了，不要低估全球现在其实有低估的倾向。中国大陆的技术正在快速的崛起当中。辉达，如果你退出了大陆市场，等于是把最大的战场全部都给华为了。H200现在性能到哪里呢？目前是被视为是 OpenAI 跟 Meta 训练 AI 的一个主力的重要晶片，比降规版本的 H20更强，但是它的性能又没有 Blackwell 这么的强。好，川普为什么突然间要战略退让吗？他的算盘是什么？还是他想跟大陆换取什么？还是这当中有政治的考量？聂老师怎么看？这个要讲得非常清楚，才有办法很清楚，因为这个东西比军事还精彩。先讲一下，光看中间那个你就很清楚，什么叫做强硬派学者。所以我是一个学者，我觉得学者很 low 就理论派的更搞不懂。后面叫实务家，你要知道科技是什么。我在美国还好，我不完全学者，我在美国开过2家公司，我是先开了电脑公司，就开货运公司，服务电脑厂商。我养了25个黑人在美国。你要知道一个重要的事情，科技东西一日三变。这些人搞不清状况，它变得多快。我讲一个最简单的故事 ：H20什么时候讨论？什么时候出来？去年底。中国为了求 H100到处求。我2月去美国之前，美国人都说你有办法拿到。当国安法我也拿不到，也不敢。但重点 H100当时中国透过多少地方要拿？去年，今年终于年中进了 H20，而且去年连20都不给，为什么会给？黄仁勋跟川普讲，算力只有28%，不用担心。中国拿到也没有用，他们自己都可以生产超过它。我们100克死它了，结果现在是200，算力6倍，太厉害。可是短8月H20进来了，不要200，现在人家主动上来，以前求都求不到20，不要了，200自己送上门，你不觉得很怪吗？因为它有 Blackwell 还有 Ruby， 美国要拿到最好的下一代下一代是 Ruby， 后面还有，你现在只讲到 Blackwell 一个数学家的名字。它是现在号称地表最强的 AI， 我跟你讲，现在能用到 Blackwell 更强，所以 H200又会被淘汰。我以前做电脑很清楚啊 ，CD-ROM 一出来一下就淘汰，4个月而已。我必须讲一下，因为他知道200，中国也很快会起来。华为里面20多万人，11万个科学家，
我讲硕博士研发人员呐，哈，不要讲科学家，你要这些人，黄仁勋开着眼里啊，怎么做不出来？我们不要去讲什么深腾9107系，都不要讲这些，不要讲新凯莱，也不要讲这个一堆啦，或什么这个寒武纪都不用。中国是全部，我刚刚讲，全部知道科技全部在提升。我现在重点就是中国会追上，但中国还是需要，因为这个 H200对它很重要，他们的很多 AI 实验室需要这 H200去研发设计，他们现在很多的超强 AI 电脑还是需要它。现在不是光这2家了 ，OpenAI 现在6大的这个算力最强的，说生成式 AI 都需要了。坦白说，现在 H200是最强，只是 Blackwell 出来打倒了嘛。他们说我们那 Blackwell 要锁定，那 H200这种快给他，因为他们也快出来，所以中国是在边缘呢。他说我们还是要你要可以，你先告诉我，我们是自己不能用，这需要200，快点要，快点拿，甚至把它研发出来，要更超强。现在是 yes and no， 中国不是不要，他讲是你要说明国产是不是不够用，不够用就要。你再回想一下去年，中国所有这些东西求的要的不得了，现在自己都出来，只是还没到达美国地方。后面还有个 Rubin 哦，6种晶片的一个运算平台哦，更厉害哦，在美国。美国在矽谷的创新人才不是你讲，我有学生，前天我们才一个 AI 团队讨论，刚从美国旧金山回来，我的博士学生在谈那个未来的图形的电脑，这个东西真的是非常深啊，哈。我也不是了解很多，我也是学者，也会跟上面绕入这种盲点的啊，谁。但是我想你还是要了解实务，因为我旁边有一堆真的实务家，是告诉你真正的未来。是美国会怕，因为中国全部在布局，而且越来越快。所以它最经典的不会放，这种它还是会放。是，就是这样。是好，所以美国还是掐住最先进的，还是没有给大陆。不过也是担心大陆发展的太快，赶快先放手给中国大陆 H200。但是没有想到，这个中国大陆的政府直接是打脸，他就是没有完全的放行 H200，寄出了许多的要求限制，说你必须要提交理由，为什么你一定需要这个 H200？干哥怎么看？对啊，其实刚才聂老师讲的非常清楚，为什么？你为什么要一定要 H200？你要告诉我啊，对不对？我不是说哦，你现在有需要，以前我们还为了 H100就已经头破血流了，现在 H200不是这样。照理讲，政府的立场应该是企业有需要，好，那我们就允许你购买。因为现在川普跟黄仁勋谈了一遍之后，奇怪，这个大势整个翻转过来了。本来 H20都已经很勉强，现在是 H200，为什么？因为美国国内他们自己已经有研究说，华为新一代的 AI 平台叫做 Cloud Matrix 384，这个东西已经快要跟那个辉达的 Blackwell 近似了。刚刚教授提到了 Blackwell 已经近似了，叫做 VN72。他说这已经快要近似了，所以我们现在 H200给他们没有关系，现在已经没有国安的危险了。我可以告诉各位，这个一定经过美国商务部的认证。知道 H200今天要卖给中国，他们要冒多大的风险？尤其是在军事上 ，H200会不会成为军事上的一种应用？这是他们害怕的。结果现在大陆竟然说，各大企业华为以下的也好，就是说你们为什么不能用国产晶片啊？华为的升腾910C，它明年就要生产，大家知道生产多少颗吗？听说200万颗。在这个月之前，美国的专家认为说，华为升腾910C 是不是明年大概只能够生产20万颗？对不起，最新的消息是200万颗。它的操作界面已经可以跟那个 Cloud Match 那个 Blackwell 去相抗衡了。所以你会想到说，你可能以前认为说这是非常需要很高阶的晶片，结果过了几个月之后，你的想法完全变了。对。所以为什么川普的想法也会变？我相信黄仁勋对他是有很大的，当然他们之间谈的内容很多机密不是我们知道的，可是他一定有把业界现在面对的问题。他们说在表面上来看，中国只有20%的自给能力，80%还是要靠我们这个辉达AMD 去进口的。可是将来会不会变？总统先生，你要好好想一下。我觉得那个技术差距一直在拉近，难怪 H200不再是美国害怕的东西，可以出口给中国。现在反倒过来是中国不见得一定需要你的 H200了。
好，这个是中美之间的这一场针对 H200的科技战，但是这当中是不是也有一个受害者，就是我们台湾呢？因为我们帮忙生产的 H200，现在是说呢，白宫说可能就是得向台湾来课征25%的关税，因为是制造是在台湾这个地方制造的。那当然，台湾的网友就表达了非常多的不满，他们说台积电怎么能吞呢？我们产能自己这么的好到爆，那台积电也不是出口商，为什么关税是我们付呢？美国你是把成本甩锅到台湾身上吗？这一场在地缘政治上下面的风险，看起来有关于半导体是不是转嫁给了制造端台湾，成为中美科技战提款机吗？舰长怎么看？首先，我要特别讲一下他们刚刚说的这个东西，就是说这个好比说，美国几乎都是这样，我最好的我不会卖的，我次好的才会给你。就是 Harper 其实就是 H 多少，就是 Harper 的那一级的2020年之前是 Harper，2024年之后是 Blackwell， 所以现在还有 Blackwell， 他才给你 Harper 而已。即使 Harper 他给你又减了这些功能，这还算好的。我告诉你，军火界啊更不公平。好比说，我现在有一个最好的飞弹是哈碰鱼叉飞弹1型，这是美军现在在用的，全世界跟他买他都不卖。然后结果他有更研发进了鱼叉飞弹2型，鱼叉飞弹1型他开始卖了。你知道，当你去买鱼叉飞弹1型那个钱是多少钱？你知道吗？就是美军生产那1枚鱼叉飞弹2型的钱，你就知道那何等的不公平。但是科技界就是这样。那接着你再说这个台积电啊，抽25%，我觉得我听到我不晓得我们政府怎么这样想。当初说一直要到美国去投资，有没有？你记不记得？所有人都记得，只要来我美国投资，甚至你动手投资，你这家公司就免税，记不记得？有吧？那台积电投资了，台积电投资很多，1650亿美金，6个晶圆厂，2个封装厂，1个研发中心，已经在那里生产了。这是台积电的产品啊，你为什么要对台积电抽税？大家都没想到吗？你为什么对他抽税？你当初承诺的是什么？那台积电为什么要去你那里投资？台积电把它通通抽回来好不好？你保证了不抽他税，我不管你抽谁的税，但是你最不能抽台积电的税，因为台积电是全世界最支持你们美国的，对不对？它就变成美积电了，你还抽他25%，这个是很令人生气。还有一个让人家觉得说真是莫名其妙的。你有没有发？你们知不知道？我们这次听说我们要投资美国3000亿，希望能够减所有的货品的关税嘛？你们知道这个3000亿是怎么出来的？如果我举个例子啊，我们今天台湾跟美国的贸易今年出超这么多，明年出超那么，所以美国才觉得不公平，你赚我的钱，所以我要抽你的税，对不对？你知道过去10年，台湾跟美国的双边的贸易出超哦，大概是3000亿。也就是说，我们台湾辛苦工作了10年，对美国人赚的钱，现在一把要全部给他，你觉得公平吗？所以拜托我们的政府真的要挺起来。25不该付的不该付，3000亿不该给的不该给。那你有什么牌？我告诉你，你有一个牌，和中跟马英九一样，你试试看美国敢不敢这样欺负你？